大家好，我是 Barefoot Interview， 今天来到Suncycle组装自己的新机，让我们一起进去看他的 studio。今天的主题是全白系列，首先我们会装上这个 ASRock 的 motherboard， 它会从原来的 B450M 升级至 B760M Steel Legend， 然后是这个 XPG 的 SSD 跟它的全白色 Lancer RGB 32GB DDR5 RAM， 然后是这个全白色的 Deep Cool Cooler。 还有就是这个 FSP 的 Hydro G Pro 750W Power Supply， 最重要的是这一个走在 Gaming 的全白色 GeForce RTX 4060 Ti Twin HOC， 然后我们会把全部东西都装进这个 Montag 的白色 casing。最后我们邀请Suncycle的专业人士来跟我一起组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Let's go。 Power Supply 对这台机来说是足够的吗？好，跟你解释一下，这台机用的是13400配4060 Ti， 所以它只需要550W，所以给你这个750W来说，你以后会有升级空间，到408里面都可以。不好意思，想问一下，这个 XPG 的32GB DDR5 对你来讲做 animation 够用吗？非常足够，非常足够啊。因为这个白色的 RAM 只有你一个有哦。这个太好看了吧！让我们赶快装上去。 Nice， 终于完成了，谢谢你的帮忙。那我们就完成了。现在是想问一下，这个是你第一次在这里就 build 你自己的电脑吗？ 第二次。第二次哦，这样子你觉得这一次跟第一次的经验是有不一样吗？还是很紧张。很紧张。然后就是你有没有觉得哪一个部分呢？你还是觉得是特别的困难的？还是那个装 graphic card 的时候会很比较紧张一点。所以你针对这次这个整个结果，你满意吗？非常满意，它整个就是我现在梦想的那一个样子，然后真的是看着它一点一点做出来的感觉，真的是很好。有什么感言想要说的吗？谢谢Suncycle给我这个机会来这里一起组装这一个全白色的新机，我会好好用它来做我接下来的 artwork 跟那个动画，请大家 follow 我的 IG Barefoot Ink， 这样谢谢，拜拜。